干门窗的兄弟们，你们有没有遇见过这种门窗异响的问题？他们一到夏天，尤其是那种高温天气，它就会莫名的发出噼里啪啦的声音。你们是怎么解决的？今天呀，我给你们分享一个解决方案。我儿豁，用这个办法都给你解决不了，你回来打我儿死！你不要着急哈。我打个广告，我打完广告我马上给你讲哈。拉拉张现在在卖这个门窗养生胶带，巨好贴，巨好撕，给你保365天不留胶，给你搭配4种规格，任你选，295一箱，全国包邮，快递到你家。好了，广告打完了啊。解决这个问题的办法就是，自从上次我给业主转了2000块钱以后，他的窗子他就不响了。你要是2000不行，你就给他转3000嘛。